作为冷战的产物，北约为战争而活，从来没有也不会给世界增加安全和安宁。真正热爱和平、致力于促进和平的人，都会对北约的持续扩张大声说不。俄乌冲突仍未解决，北约上个星期召开峰会讨论事件，适逢是北约轰炸南斯拉夫联盟共和国，简称南联盟的23周年。塞尔维亚总统武切奇说，如今大家可以看清北约成员国当年的行为的可怕，斥责北约经常挂在嘴边的道德和价值观根本不存在。当年中国驻南联盟大使馆亦都受到轰炸，3个中国记者丧生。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怎样回应武切奇的评论呢？从1999年3月24日开始，以美国为首的北约军队严重违反有关国际公约和国际关系基本准则，公然绕过联合国安理会，悍然对主权国家南联盟进行了78天的持续轰炸，从医疗设施、文化古迹到民宅学校无一幸免，造成包括3名中国记者在内的数以千计的无辜平民丧生。在这次行动当中，北约还动用国际公约禁止的贫铀弹，对塞尔维亚的环境和人民健康造成了长期恶劣影响。北约这样的侵略行径，塞尔维亚人民不会忘记，中国人民不会忘记，世界人民也不会忘记。至于以美国为首的北约国家对现时乌克兰的局势指指点点，汪文斌就质问他们究竟有没有反思过这个危机的根源何在。美国和北约在反省其对塞尔维亚、伊拉克、阿富汗等国人民犯下的罪行之前，没有权利和资格以审判官自居。